感谢章鱼哥为我们露了这一小手。这1秒变装秀，不知道您看过瘾了没有？不瞒您说，我还是第一次深入了解章鱼身上的绝技。这辈子绝大多数时间看到的只是它冰冷的尸体，即使是去海洋馆，也不太愿意把时间浪费在这个自认为只会喷墨汁的物体身上。其实章鱼身上还有很多的超能力，布满神经元的腕足，蓝色的血液，有3颗心脏和9个大脑的柔软身体，还有超高的智力，甚至它还可以和人建立深厚的友谊。这么说吧，当你看完这期视频，你很有可能会把它放进鱼缸，而不仅仅是在你的碗里。章鱼是头足纲、肖亚纲8万种目下的无脊椎动物，现在地球上已经确认的有302种。巨型太平洋章鱼、大西洋侏儒章鱼、毯子章鱼、烙饼章鱼、小飞象章鱼、拟态章鱼，甚至今后还可能会加入的日本出产的变异9万章鱼，这些呢都是名气比较大的章鱼。咱们餐桌上最常见的是普通章鱼，学名真鸮，山东叫八带鱼，南方多叫八爪鱼。它们广泛分布在世界各地的热带和温带，水深200米以上的浅海区域。在1000种死法里，噎死韩国人的章鱼叫长腕小章鱼，又叫长鸮，是生长在朝鲜海域的公认的韩国必吃。蓝色的高粘性血液是因为它的血液当中不是含铁离子的血红蛋白，而是含有铜离子的血蓝蛋白。这种构造的目的是为了使血液能够更高效的存储和传递氧气。很有趣，章鱼这种无脊椎动物的血液循环方式却跟脊椎动物一样，是闭锁式循环系统，也就是血液不会离开血管。章鱼的蓝色血液还有它的独特之处，那就是抗菌性强。咱们的国宝中华后也是蓝色的血液，它的血在遇到细菌内的毒素时会发生凝结，继而把毒素包围住，所以呢，用它就能够检测到10000亿分之一的细菌毒素，检测灵敏度高，反应速度快，使用便捷的天然后试剂，在医学领域就是个神仙试剂。您一定会有疑问，看不出来章鱼的血是蓝色的？别急，只要把它放出来，增大含氧量，颜色就会变成浓的蓝色了。顺便提一下，动物的血液颜色呢是多彩多样的，红色、绿色、蓝色、青色、白色，这样的颜色都取决于血液内含有的不同金属离子。3颗心脏9个脑袋，在进化论的角度来看，不仅不高级，反而呢是一种落后的表现。比如人的血液循环系统，因为心脏泵血有力，1颗呢就能解决全身泵血的问题，而章鱼呢就不行，它的主心脏太弱了，比起脊椎动物来就差多了，所以呢就得用3颗，1颗位于头部，用于全身的血液循环，另外2颗则只给鳃供血。即使是这样，它们也是稍微一活动就会感到疲劳，所以章鱼就喜欢爬行，而且游泳的时候那颗全身性的心脏是不活跃的。当然，弱鸡的心脏是难以支撑大脑的高度进化，所以为了能够控制身体的各个器官，让自己聪明一点，除了位于头部的高级中枢大脑之外，在它们的8条腕足里也分别放了一个小号的腕足大脑。中枢大脑发出指令传递给腕足大脑，再由腕足大脑判断指挥腕足做出具体的动作。正是这种分开指挥的方式，才能够让章鱼的8条腕足变得异常灵活，即使集体上下翻飞也不会打结。打开一个瓶盖对它来说简直呢就是小意思。当然，这样的灵活是离不开章鱼身体中多达5亿个神经元的，这个数量不仅是无脊椎动物当中最高的，甚至还超过了许多的脊椎动物。而且这些神经元并不只是存在于它们的大脑之中，8条腕足中也大量的存在，甚至占比高达2/3。您千万别问我章鱼用腕足交配时的感受，这个我也不知道，我只知道章鱼的每条腕足上都有240个吸盘，
而这些吸盘的作用不仅仅是吸，它们还有3种感知能力：压力、味觉和触觉。这得益于吸盘内的3种细胞：机械感受细胞、化学感受细胞和支持细胞。这些能力让章鱼可以在遇到无法进入的洞穴或者缝隙时，只需要把腕足伸进去就可以判断猎物的种类，并由腕足上的大脑决定是否缠绕猎物，把它们拖出来。而这些并不需要它们的中枢大脑和眼睛进行参与。说到眼睛科学家发现章鱼的眼睛不仅酷似人类的眼睛，而且比人类眼睛的结构还要更加合理。人眼视网膜中感光细胞和结细胞位置的错放，不仅让感光细胞成像的质量下降，而且连接视网膜的神经还被装在了最外面。视网膜挡住了神经连接大脑的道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神经就在视网膜上打了一个孔，用来保持与大脑的联系。这就是人类2只眼睛视网膜上出现的盲点。好在人的大脑呢有补全画面的能力，所以平时我们是不太会注意到视网膜当中的盲点的。这样的人眼结构除了让成像质量差，还会让视网膜更加容易充血，甚至脱落。但是人眼离奇的缺陷却在章鱼的身上呢得到了纠正。章鱼的感光细胞就朝向光线进入的方向，而血管、神经纤维都位于感光部的后方，所以这些神经是直接连接大脑，不需要穿透视网膜再绕路回大脑的。而且视网膜又被这些神经纤维拉住，也不会呢那么容易脱落了。除了这些能够感受偏光、能够看到广角的全景，和变色龙一样2只眼睛能够独立的转动，也都是章鱼眼睛的特性。怪不得这章鱼的拟态能力那么强，原来是它的眼睛比人类的眼睛更完善。如果您也这么认为，那可就错了。人眼中有3种可以感受颜色的视锥细胞，可以分别感受红、绿、蓝3种颜色，这便是构成色彩斑斓世界的3原色。但是章鱼的眼中只有1种感光细胞，所以呢，科学家推断，章鱼即使不是全色盲，也没有办法分辨不同的颜色。那章鱼是如何分辨颜色的呢？科学家有2种假设。一种假设认为章鱼的皮肤当中含有可以感受不同颜色的感光物质，神经系统通过控制章鱼皮肤上的色素细胞，就可以迅速变换出与环境统一的颜色。另外一种假设认为，章鱼识别颜色的能力可能和它们瞳孔特殊的形状有关系。章鱼的瞳孔不同于人类的黑色圆孔，而是U 型的。这样的构造可以让章鱼能够通过改变瞳孔的形状，也就是拉长或者压扁，让不同颜色的光聚集到视网膜上，从而分辨颜色。拥有同样瞳孔形状的乌贼也可能是利用相同的原理来进行识别颜色。以上的2种假设，现在科学界还没有能够找到足够的证据来完全证明哪种假设是正确的。同志们要加油也许你就是那个破解科学谜团的人。对于章鱼身上众多高级动物的特征，阿拉斯加太平洋大学的生物教授大卫·谢尔并不太感兴趣，他正在研究更高级的话题，章鱼与人类之间的联系。为此，他在自己的家里养了一只蓝鸮章鱼海蒂。刚到新环境的海蒂喜欢根据自己的意愿躲在亲手建造的洞穴里，他会利用自己的特长改变颜色，收缩肌肉，改变皮肤的纹理，将自己融入到周围的环境当中，并且用他那独特的 U 型眼睛目不转睛地观察着鱼缸外面活动的外来生物人类。熟悉环境后的海蒂开始展现他高智商的一面，放入鱼缸的药瓶被他当作玩具扔出去，再由水流送回到他的身边，1次、2次、3、4次。您看这像不像跟宠物狗玩的扔球游戏？人类跟一只软体动物建立起了友谊，是该说人类的智商已经打破了物种之间的隔阂，还是说章鱼的智商已经进化的和脊椎动物一样高级了呢？显然我们更相信第2种解释的可能性。研究人员做了很多的实验来破解章鱼的秘密。
章鱼为了得到奖赏，可以轻松地破解迷宫，能够认识符号，甚至还通过了记忆测试。它们可以从反馈当中学习，甚至还有了预测能力。你比如德国的章鱼保罗，2008年预测欧洲杯6场比赛对了4场，2010年预测世界杯8场比赛全对，综合正确率达到了 85.71%。 章鱼可以轻松地拿到放在套瓶里的小虾打牙祭，可以用2个分开的椰子壳打造伏击猎物的掩体。虽然随时带着2个椰子壳行动确实不太方便，但是这也体现了章鱼的这种伏击猎物的行为是提前计划好的。这家伙还是真鸡贼。不止这些，他还会躲在暗处偷偷的观察你，驱赶洗脑爱巢的小鱼，甚至他还会欣赏镜子当中的自己。新西兰的一家水族馆有一只叫英基的章鱼，它逃出水族箱，沿着地面一路爬行，从排水管逃回到了海里。章鱼是可以短暂的离开水，爬上陆地去寻找新的生存水域。如果你想去找这类的新闻在网上并不稀奇。当然你可能看到最多的还是死在路上的章鱼。那只叫海蒂的章鱼还会看电视，这个问题不需要复杂的科学验证，一个简单的动作就可以验证。把电视转向一边，看章鱼的身体和眼睛是不是也跟着移动，就可以验证了。他在看电视的时候，瞳孔会有细微的变化，呼吸也会变得急促，好像真的能看懂一样。海蒂呢，不仅能看电视，他还认识自己的主人。实验呢，同样是一如既往的简单，戴上一个面具就可以解决。面对陌生面孔时的惊恐，足以证明他能够认出并记住不同的人脸。对他好的人，章鱼呢会跟他一起游戏；对他不好的人，章鱼会远远的躲开，或者呢向他喷水。当然，不同的章鱼也会有不同的性格，科学家们已经开始在研究这个课题。海蒂的性格就很调皮，他在被喂食的时候总是跃跃欲试，想要爬出鱼缸，更多的引起大卫女儿的注意，目的就是为了能够和他多玩一会儿。不过章鱼的身上还有另外一个需要破解的谜题。对于科学家来说，智力较高的动物一般寿命都会比较长，社会关系也比较复杂一些。但是聪明的章鱼并不符合这种说法，它们的寿命很短，平均只有3年左右，而且喜欢独居，并不存在社会关系。不过科学家们又发现了一种现象，也许能为解决这个矛盾的问题提供一些灵感。2009年，一个叫马特劳伦斯的潜水员在澳大利亚的沿海发现了一批过着群居生活的章鱼。这些章鱼呢有10几只，它们会在一起用触手交流，相互追逐，嬉戏打闹。这里的环境让章鱼的习性发生了改变，产生了社会关系。虽然章鱼成群结队的生活在一起只是为数稀少的个例，但是这并不能影响章鱼会像宠物一样跨越海洋与陆地的鸿沟，与人产生联系这个结论的成立。当然这些呢还需要更多的研究实验来证明。好在这种实验的方法呢并不算太难，自己的家里呢就可以养一只。如果你恰好也养过或者正在养章鱼，那千万不要错过这个机会，把你观察到的章鱼社交习性分享出来。也许下一个诺贝尔生物学奖的得主就会是你。对了，章鱼睡觉的时候会不断的变换身体的颜色，大卫说那是他在做梦。现在我又忍不住要改造自己那2米大的鱼缸，养只章鱼来试试了。这是什么情况？人活着就是为了折腾。